好，我们来修一台空调啊！你看，这个空调，他说开个一会儿的话，它会出现这个异色。我们来拆开来看一下吧。稍等一下，我把这个插头。然后呢？粉丝小徒弟。今天第一次维修。搞得好吧？搞得好，没问题，我们是专业的。啊？搞不好就头脑晚上就这样。好了，先拆里头，拆这里还有一个。对，哎，对。然后壳子一掀就开了。哎，是这个传感器掉了，没有安装固定好。好像是吧，很松啊，这个很松。我去拿个夹子给它夹一下。我们刚刚检查发现这个铜管比较松，我们用那个剪钳给它稍微夹紧一点，给它固定一下。好啊。还是有点松。好，可以了。好，我们来插上来，开看一下啊，重新插一下看看。现在是还好。好了，那我们先开一会儿来看一下啊。